秋实妹妹，叫大哥。大公子，秋实不想做盛家的小姐，秋实只想跟着小姐。而且小姐嫁到摄政王府去，秋实是一定要跟着去的。我是小姐的贴身丫头，那就是小姐的陪嫁，我怎么能不去呢？哎呀，我不会带你去的。秋实，我没有打算把你当成陪嫁带到摄政王府去。不行，小姐，你不能将我扔下。而且如果你不带我去，你一个人在摄政王府那边没有熟悉的人照顾，不习惯怎么办？我有夫君，我还可以培养别的丫头，我不需要你继续给我做丫头，但是我需要你留在盛家，替我孝顺父亲母亲，替我照顾哥哥们。自然哥哥们往后成亲了，也就不需要你照顾。你往后有了如意郎君，我们也会风风光光地嫁出去。但是你年纪比我小，婚事还是再过几年再考虑。那也不行，我的意思是，不是说我不愿意照顾王爷王妃和公子们，我就是。秋实，你说过的，不管我让你做什么你都会去做。现在我和哥哥们需要一个妹妹，我母亲还想再认个女儿。你不同意，难道是希望我们盛家再去外边认一个蝶衣那样的？可我真的不想做小姐，我也做不好小姐。如果我做了盛家的小姐，别人会怎么说我呀？做不好就学。至于别人的议论，我相信我们盛家人都不会惧怕那些流言。那就这么决定了。秋实，今日先喊喊人，等从国安寺回来，让你哥哥们办宴，将能请得动的人全部都请过来。我要向所有人宣布，我们盛家有了二小姐了。那不如这一次就带二妹妹一起去吧。蝶衣为了早日出人头地，这种露脸的机会她应该不会错过的。我们正好让她看一看，什么样的人才能成为我们盛家二小姐。二妹妹，你愿意跟姐姐一起去战胜那些试图伤害我们和伤害我们家人的人吗？嗯，盛秋实也好听。你姐姐小字青青，不如你叫婉婉。虽然是我晚来的女儿，但我很高兴我到了如今这样的年纪，竟然还能再得一个女儿。我会像疼爱你姐姐一样疼爱你的。王妃，哎，别怕，好孩子，叫母亲。母亲，我答应。盛景书则将秋实带回了景园，给她换上了小姐的衣裳，戴上了金钗。看着镜子中焕然一新的秋实，她的心越发的稳定了。这一世，她盛景书就是回来有恩报恩，有仇报仇的。姐姐，你给我重新换一套衣裳吧，我觉得这衣裳有些素，不能让蝶衣那些人一眼就看到我盛秋实。我刚刚想了，如果他们真在国安寺有阴谋，那么我可以去打头阵。我穿得华丽一些，比如桃红色的衣裳，先去气一气他们。说不定他们瞧着我一个伺候人的奴婢得到了他们没能得到的位置，他们会想要先来对付对付我，到时候姐姐或许可以发现一些端倪。你还想打头阵啊？你就不怕他们直接冲上来将你给撕了？做盛家二小姐是有风险的，但我不是为了让敌人来对付你的。再说了，那是国安寺，你穿一身桃红去会得罪所有的女眷，还会冲撞了寺庙中的菩萨。好啦，真漂亮。从今日起，你就是盛家秋实，是我盛景书嫡亲的妹妹。二妹妹，明日你只需要与我并肩作战就好。